防卫军的配枪究竟有多强？小小的一把手枪竟然有这么多的用途。本期阿伟就带大家看看各大防卫军的配枪都是个什么水平吧。既然要说防卫军的配枪，那就不得不提已经被我们说烂了的科特队。没办法，咱也不想讲，可人家的科技水平摆在那，就跟个大山一样，只要是防卫军相关的就肯定绕不开这伙人。科特队员的配枪为射线枪，其英文名直译过来为超级枪，造型别致，并且由于大多数的情况下对付的都是大体积的怪兽，所以射线枪并没有装载瞄具。在开火之后，射线枪可以发射出锯齿状的能量光束，这也算是奥特曼历史上出现的第一把人类激光武器了。而射线枪虽然单发威力较小，但是却可以将数把射击枪集中于同一点进行射击，从而造成相当可观的伤害。在初代 TV 的第37话当中，科特队众人就曾经用真三人小队光线干死了一只泰兰斯通。成了，走。而除了击中之后的强大杀伤力之外，射线枪还可以搭载大量不同的部件，就比如怪兽消消乐火花八号。可以放倒大型怪兽的 UNG 麻醉弹，以及在 TV 大结局中那个将杰顿放飞天空的无重力弹，这些强大的装备从严格意义上来说都只是光线枪的配件而已。而在科特队之后的昭和警备队的配枪，虽然造型都各不相同，但本质上也都还是光线枪而已。虽然比起科特队的射线枪多了切换实弹的功能，但作为代价却舍弃了光线合击与装载配件的能力，完完全全的得不偿失，捡了芝麻丢了西瓜。而这种情况也一直持续到了艾迪时期。 UGM 队使用的手枪虽然也只有激光和实弹两种模式，但却非常反常的可以搭载上艾迪的变身器电光棒当做加强组件。不是，为什么你一个奥特曼的变身器为啥能装到人类防卫军的武器上，而且还是100%的适配，并且可以定向加强威力，怎么隐隐有点阴谋论的味道呢？而在昭和完结之后，时间便来到了平成。此时防卫军的装备在于昭和的比起来可谓是天差地别了。就拿迪迦中的胜利队来说，他们的配枪为胜利海帕枪，这把枪造型帅气，使用的弹夹为圆形的能量存储器，从手枪上方插入，每支弹夹可以进行50次左右的射击，并且根据弹夹的不同，胜利海帕枪也可以发挥出不同的功能，其功能包括但不限于实弹、激光、信号弹、光能屏障，并且每一项功能的强度都不低，可谓是颜值与实力并存了。可就是这样强的胜利海帕枪，却在8年后的弹夹中不进反退，基本失去了攻击以外的全部功能，就这样变成了一把平平无奇的小手枪。不是，真就奇了怪了，你说8年的时间没进步也就算了，你好歹也不至于往后开倒车吧。而到了后来的盖亚中的 XRG， 虽然队伍里有我梦这么一个超级天才在，但他们的配枪却并没有什么特别之处，只是一把普通的激光射线枪而已。接着时间便来到了高斯中的 S 队了。 S 队的配枪朗德枪算得上是奥特曼系列中最全面的防卫军配枪之一了，即探测、攻击、麻醉、自瞄预身，甚至无需换弹夹就可以根据现场情况智能调节子弹类型，包括闪光弹、破坏弹等等，并且还可以装载配件，算得上是极具科技含量了。再接着便到了奈克瑟斯的夜袭队，由于继承了当年来访者科技遗产的缘故，夜袭队从上到下都讲究着一个力大专非武德充沛，毕竟没点水平也不可能在没有奥特曼的情况下独立消灭了567只异生兽。可让人不解的是，火力如此强悍的夜袭队给队员们配的随身装备迪外特短枪的威力却意外的拉垮，正常情况下就只能给异生兽们刮刮痧而已。不过值得一提的是，这把迪外特短枪与迪外特长枪的枪柄基本一致，虽然在剧中并没有体现，但是咱们还是可以合理的怀疑一下，这把短枪就是长枪的升级组件。接下来便来到了麦克斯的大使队，大使队的配枪为大使莱萨枪，作为多用途的激光枪，莱萨枪也可以根据敌人不同的特点来装备不同的弹药。再接着就是小梦中盖斯队的图拉一家枪了，这是一把3管激光射线枪，可以根据不同的场景切换为不同的模式，模式总计3种，分别为红色激光、高能火球和足以抵挡并且弹飞8吨的蓝色护盾。除此以外，这把枪在面对一些远距离敌人时，还可以展开枪管变成远距模式。不多说了，流星技术 YYDS， 你有病。然后就来到了新生代了，首先就是在银河 S 中登场的 UPG， 他们的配枪名字略微有些拉，就叫充电枪，并且正常情况下的威力也挺一言难尽的。不过人家既然叫充电枪，那肯定就有充电模式的。在连接上车载的能源核心之后，充电枪的威力就会得到几何倍的提升，甚至连当年逼着太子使用的奥特炸弹都没能炸死的英普莱炸都能射爆好几只，可以说十分的夸张。再接着便是 X 的 XRO， 这位想必也不用咱多介绍，在前面的视频里都要说烂了，防卫军天花板之一，总之就是牛逼，非常牛逼。而 X 过后便来到了欧布，但由于欧布中的 SSP 实在是没啥存在感，不提也罢，咱们就单独来看看奥特之鹫。奥特之鹫的配枪名叫维托科特枪，就跟他的名字一样，这把枪说白了就是个左轮版的科特枪，但明明是个左轮，射出来的却是光线，而且这把枪也没有科特之枪那么多离谱的 K 科技，就是个简单的射线枪而已。再然后就是捷德里面 ARB 的配枪了，这把枪没有具体的名字，也没啥特别的能力，就是个可以射蓝色光线的小手枪而已。而在捷德之后的罗布与泰迦都是没有防御军的，自然也就没有配枪这一说。再然后就是泽塔的军械库，虽然军械库是开机甲，也没有飞机战车之类的玩意，但毫无疑问的是，军械库的装备体系绝对是最接近现实中军队的几个防御军之一，而且他们的标配也不是简单的手枪，而是光束步枪，算得上是十分独树一帜了。说完泽塔，咱们再来看看特利迦与德凯中的精英胜利队。在特利迦时期，他们的配枪为胜利神光帽，这玩意既是配枪，也是特利迦的变身器，只不过这玩意只有少数的几个具有掰开变身的能力，大部分呢都只有最基础的海帕枪模式。不过就算是不能掰开，
胜利神官棒也可以装载数量繁多的怪兽 U 盘来进行不同的攻击，甚至还可以复刻出低配版的一兆度火球，绝对算得上是第一梯队的武器了。但不知怎么的，精英胜利队到了德凯里却舍弃掉了胜利神官棒，改用起了什么精英海帕枪。这玩意儿虽然也能发射出电击、火焰、冷冻等不同类型的子弹，但仅从实战表现上来看，比胜利神官棒低到不知道哪里去了。怎么你新生代戴拿连戴拿里的科技退步也要复刻是吧？而在德凯之后就来到了布莱泽了。光从预告来看，布莱泽里的防御军 GGF 应该是跟军械库一个路子，所以他们的配枪大概率也是步枪。至于威力如何嘛，咱们就只能等着看 TV 的表现了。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内容，欢迎大家指正补充，进主页带你了解更多奥特曼。